Hi guys， 欢迎回到丁丁马生活通。北门站。早安大家，不对，12:30了。午安大家，我们今天、我们，嗨，好久不见。哎，上一次出现是什么时候？哦，上一次那个去那个游行的那一次。我们今天来到北门站，然后我们要走去迪大道城那边，他要去拜拜。好，反正就认真走路。我刚刚，哎，这一次是我第一次来北门站，然后刚刚那个地下的那个遗迹真的很酷哎，第一次看到你捷运站里面有这种东西。Six feet underground, my lips sealed won't make a sound. I told you once, I told you twice, where I left those words in a past life. I'm moving too slow. 我今天穿葡萄，它叫做葡萄仙子，不是葡萄仙子，它叫做葡萄姐姐。然后我有另外一件绿色的是 avocado， 那个洛梨，那一件是洛梨仙子。这是葡萄姐姐，还有她的谁吗？啊，还有她的谁？有啊，另外一件在，因为我是跟别人一起买，然后她买的是另外一个是葡萄，不，是苹果的。然后她那一件是苹果酷妹，因为是红色，哦，不是，是蓝色哦。她整个这里是蓝色，可是苹果是黄色啦，然后她戴一个黑色的墨镜。我超爱这一件，但是我更爱那个绿色那一件，就是洛梨仙子那一件，好酷！我没来过这里耶，我没来，我也是。对啊，而且刚其实沿路有很多吃的，只是都没有拍到。先带他去拜拜。先带他去拜拜，等一下再来看一下吃什么。这里看起来都很好吃耶，疯掉了。等一下拜拜的时候要记得讲啊，不要，要找一个就是觉得你很好吃的，哎、欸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超好笑。在这里，也要怎么拜？你做功课。他说到这边拿免费的香，是之后就点了香，然后就来去那边。要先拜那个，好像是先拜天公嘛。对。然后就拜城隍爷。对。再去拜月老这样子。对。对。就这样吗？他说要走进去里面。是。里面会有月老。哎。然后好像有东西可以买，那我不知道那些东西是什么。好，那你有列好你的那个 list 了吗？让你看哦。一下。正常吧？正常的。好，可以了，列这么多，顺利了。然后他说要拜拜之前，你要说你要先自我介绍一下，说我叫什么，然后出生年月日，你住哪个地方，然后就开始讲一些要的人是哪一种人，然后说完之后你要跟那个月老说，如果我得到那种跟我讲的人的话。我会再回来拜你，好。然后，对，如果最后讲的话，就有机会会拿到你想要的人。啊，他说了，不太确定哦。好，可以哈，研究完了。对，他吃好多哦，好多哦。对呀、啊，哎，对哦，他好像，他这边有说，
就是这个庙它很那个很神吗？啊，很灵，很灵，对，啊、就是来拜了，隔天就会倒那边。啊，隔天吗？对，这么快是不是？对，太快了吧。没关系，反正今天你是实验品，好、啊，交给你了。可能明天就会有了。明天我不知道，明天听起来有点难的、啊。前后天，我就讲前天。对、啊、后天。好，走吧，出发。Like Henry is too hairy. Now I'm chasing a little bag, not no Burberry. Yo, it ain't too late for this shit. No, no, yo, yo. I'm moving up the street. Ain't feeling my heartbeat no more, but I found my melody. I'll take one more, please, yo. So I grab my teeth. Ain't wanna keep receipts. I said I buried the old me 6 feet under. In case you. Ooh la, ooh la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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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oh la, 如果我有之后得到的话，我也是应该就这样，就是啊。它流程是什么？要先去服务台跟他买香、净纸，对。然后呢，就会有人带你去，然后他会介绍一下有这些事，然后你要介绍，自己介绍说叫什么，出生年月日。然后你现在住在你的家，或者是就你现在住哪里？对，然后就开始许愿。哦，然后条件讲越细越好，然后最重要是讲完之后，你要说如果我许愿成功的话，你会再次来这边拜拜。哦，就来还愿的意思。对，然后就把香拿出来，这里插。然后嘞，会拿到红线。红线，他说要放在哪里啊？他说放在那个手机，手机后面。后面或者嘞，还有其他的吗？有啊，我也听到。他刚说还可以放在皮夹里面。什么皮夹 ？Wallet。哦，钱包，钱包。啊，对，可以放在那个里面。对，然后呢？也是要先去。哦，拿到对，拿到之后一样要来这里过香炉。然后叫不见就有了，是不是？听说了，我也是听网络上讲。对，我也听说是这样。就是黄线不见了，就是快出现了。然后他好像给点点。哦，哎，你刚不是说那个是别人成功的拿回来？对，分大家。听说是这样啊，我不太确定。反正这样也好啊，分分大家的叫什么喜气。好啦，还有吗？没有了。没有了，好，太重了。我们等一下可以去吃东西了。而且等很久了，超热，热到夸张。我的衣服，这里面全部这里都是汗。请问初体验如何？很快，很快。他说他第一次跟另外一个，也是我们的朋友，去龙山寺那边。那请问当时月老跟你说了什么？而像我好像说问了三个问题，没成功。OK， 真的是希望成功。对啊，可以吧？看看我们找到了谁？我们的摄影师提米先生。好，反正呢，我们现在就是想，不是我们，是我现在有点想吃这个。这个状元糕，所以我要来买一份。有吗？鼻孔，鼻孔。看起来超好吃耶！然后唯一代言乌哈，拜托乌哈来找我，有够好喝，我爱乌哈。请问两位安静是什么意思？请吃。帮大家科普一下，状元糕旁边这个白色的是糯米，所以它其实它这样加热好之后，你把它拿去那个锤子锤一锤就变滑稽。
是哦。嗯，然后这是黑糖的黑糖玛奇、椰子玛奇、花生玛奇、芝麻玛奇。对，请吃。先咬下去，然后让它散热一下。猫舌头，快烫，快烫吗？对呀、啊，你是猫舌头。没有，刚才真的很烫。我明明就没有玩你多久吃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好。一路上真的，一堆都是中药材啊，护垫啊。很干净，我没有说什么啊，我就不要听看看你在说什么。没有，我被摆了。哈哈，那今天人算刚刚好，天气又就是有云，所以比较温暖，不是温暖，比较凉。请问这位仁兄，你说这里很像哪里？很像泰国的亚瓦拉华人街，你们叫华人街还是唐人街啊？唐人街吧。哦，唐人街。好，他说这里很像泰国的唐人街，因为真的都是在卖药品啊，或是那种挂彩的那种彩带啊之类的，丝绸类的没错。然后呢，我这个台中人，他这个泰国人，还有这一位台北人都是第一次来，这个比较扯了。假台北人。这样有意见哦。哦，乱丢垃圾，乱丢垃圾。没有看到我。马赛克。马赛克。欸、不行，马赛克我不知道我会不会做、欸、好像有点难。可以自带。对啊、就是、你刚问什么？就是按你另一个泰国朋友另一个泰国朋友有没有要来？有没有要来？为什么？就是这样，有人在睡觉，有人在睡觉，有人昨天在夜店玩太久，玩太嗨了。好好笑。这样知道为什么他没有要来了吗？然后疯子打电话去的时候先喂，你们去就好了。好酷哦，在路中间，不是路中间啊，骑楼，在骑楼上面玩布袋戏。我以前会叫什么？我以前也会玩布袋戏，我有去学。好厉害！我还有去，我还会北管。北管是什么？北管就是那个唢呐啊、敲锣啊、敲锣打鼓那个。你也是那个布袋戏其中一个。你知道布袋戏？对对。
这是什么恶趣味吗？我决定要来排这家很有名的麦芽饼，大家都在排。那是 IG 推荐名店。干嘛立高山？对啊，它的麦芽糖，你觉得好吃吗？口感如何？会粘牙齿？不会，但是会粘嘴巴。我刚吃这个小的，好好吃哦，都不会粘牙齿。还是我等一下再去买一包。要去排队。哦，对，还要再排队。好吃吗？什么味道？会粘牙齿吗？还好。对呀、啊，很赞哎。而且它的饼干很像古早味的那种小孩子会吃的。牛奶口味的那个饼干，超好吃的。赞赞。本集影片就到这边。按赞。按赞，订阅，分享小铃铛。本集赞助商 ，Allen 干爹，梅西 ，Sugar Daddy， 哦 ，OK， 啊，对，这个我刚才不说，好疯啊，好，反正好多车，就这样啦、啊，自己收。现在大家应该知道要怎么拜拜了吧？知道怎么逛迪化街了吧？知道迪化街有什么东西了吧？好了，就这样啦。I'll take one more thing to go. So I grab my teeth. Ain't wanna keep receipts. I said, I buried the old me. 6 feet under, in case you wonder.